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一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售。对于耳返呢，是众多歌手必不可缺的，甚至有一些歌手在耳返坏了之后宁愿停止演唱都要将其换掉。那么耳返有什么作用呢？耳返能够实时的反馈给歌手完整的声音信号，也就是说歌手在演唱的时候呢，可以体验自己完整的声音，哪怕发现一点瑕疵也可以及时的纠正过来。而周深在节目现场演唱的毒药加只有爱却宁愿不用耳返，全靠自己的感觉来唱，这是对唱功有一定的要求的。要知道一个好的话筒包括完整的音响装备才能够让演唱达到无损的效果，这也是众多歌手高配设备的原因。当然了，不管使用设备如何，最重要的呢就是演唱的效果。周深一开口的瞬间呢，只有一种感觉，那就是沉浸，就像是做了一个美梦深陷其中。而这梦境啊竟然如此的真实，让人走不出来。若用两个字来总结的话，那便是稳美。要知道保证演唱气息的稳啊，也是唱功最重要的一部分，相信很多喜欢唱歌的小伙伴也深有体验。而美呢，这真的就只能够靠天赋了。音乐虽说能够靠努力成就，但是演唱天赋便占了99%，这么美的声音是很难模仿其精髓的。那淡淡的沙哑、清灵、纯净，犹如洛金吟唱一般的空灵，很难想象会是一个人的声音。当然了，小编觉得啊，周深说话的声音确实没有磁性男声引人喜爱，但是只要进入到演唱，那便是天籁。一首歌的震撼还不够，继续又来了一首《只有爱》。要知道，同时演唱两首歌是非常累人的。周深的身子骨啊，并没有多么的强壮，小编也是害怕突然出了一些瑕疵啊。试问，谁愿意突然从美梦当中惊醒呢？不过效果呢，却不失所望。周深连续唱了两首歌，掌控力都没有受到任何的影响，甚至是气息都没有丝毫的紊乱，钢琴家都陷入到越令人沉醉的声音里了。要知道，作为能够进入到节目的乐奏，其实力和经验都是非日常人所能够比的，他们听过的歌手的演唱可能啊多到自己都记不清呢。而在周深毒药才唱到一半之时，镜头转到钢琴家的画面，钢琴家是一脸陶醉的沉迷呀，手指却没有影响分毫。对于学纯音乐的人来说呀，这简直就是不可思议的，就像人们在自然的声音当中能够放下心中的疲惫，融入到自然一般。这种纯净的没有污染的声音真的能够让人自然的放松。一路上周深带给我们的都是震撼和美好，我们又怎么会不喜欢这位少年的音乐呢？也许有人真的不喜欢周深的音乐吧，毕竟每个人的口味都不同，像小编就是喜欢这种美的声音的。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那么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呢，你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